大家好，大家好，欢迎来到中国研究院的这个节目现场。这一次习近平我们现在叫他是中共总书记，还是应该叫他中国国家主席呢？按照蓬佩奥的要求不要叫他国家主席，但是实际上按照中国权力的系统，我们也不应该叫他国家主席，总书记正式符合他的真实身份，所以我们叫习近平总书记到了这个深圳到了潮州到了什么地方那么整支有媒体来讲他是南巡南巡。抱歉我现在前夫以有限的精力都在关心美国大选，我对这个习近平的南巡呢，真是了解的非常少。但是看到大家好像传的最多的是一个传是说他咳嗽，对吧？咳嗽是不是？所以这次南巡是不是只是留了一个咳嗽的事情大家比较关注，还是他有哪一些见解，发表了哪些看法？像我是没有注意到的，所以我特别请这个咱中国大陆现在出来不久的郑志光先生。这个我看到的报道就是说不停的咳嗽，不停的喝水，另外一个就是大概就时间很短，提前结束了行程，所以这个第3次南巡那个非常短。咳嗽这个瞎猜吧，也觉得他身体不好或者怎么呢？我觉得更主要就是他时间很短，是不是要着急准备这个5中全会？那么习近平实际上从上台到现在是3次南巡，第1次南巡是这个12年刚上台的时候，给很多人留下了一个印象，认为他要继承邓小平路线要改革开放继续推进。那么第2次南巡就2018年这个打贸易战的时候艰苦卓绝的时候他有一次南巡。那么这次南巡感觉呢，他有一个号召，好像是要进一步扩大这个开放是不是有这个新主意了？反正这个有很多网上有评论的意思就是说，可能他又这个钟摆又在往邓小平方向这个摆上摆，但是有一点就是说，邓小平嘴里的话还好像从来没有否认要政治体制改革，但是呢，作为这个习近平嘴里的所谓的政治体制改革，就是这个回到党指挥一切这个老体制，他把这个也叫改革，反正这嘴巴由他说嘛，就是定于一尊了。总体来讲的话呢，就是说他的南巡讲话应该表达一个意思，就是在5中全会以前，给这个经济界人士，给这些改开派，给他们再一个定心丸。当然这个是一个安慰剂吧，这个定心丸就拿淀粉做的就是你们那个踏踏实实的我不会怎么样，就跟2012年那个欺骗战略是一模一样。我觉得这个人不老实，不如胡锦涛老实。胡锦涛人直接去西柏坡，就底牌就很清楚，你们都看好了，我就是在这儿。他呢，这个遇到困难的时候，他挺会装的，这一点有毛泽东之风。这个当然小农和恒清是专家，好，你们继续讲。我们成什么专家了？那小农是专家。你先讲，这个我先讲2句吧。那个刚才你说到那个咳嗽这个事儿，也是他现在外界好像呢评论说50多分钟的讲话，这个语速慢得很。那个中央台呢就给他说了一句话，中央台的新闻联播都是他呢那些讲话整个都是用那个就是文字出来的。然后呢，就给他真正让他说话，就说了一句话，然后呢，据说呢，我没看到那个直播，说是他在这个纪念大会上呢，这个讲话的时候，现场直播50多分钟，然后他突然的这个先是频频喝水，后来就突然的咳嗽起来，然后咳嗽完了以后，就这个镜头马上就转掉了去看观众，然后咳嗽完了以后呢，最后这个说了几句就结束了以后马上就收掉了。所以呢，外界呢就有人传了，当然现在肯定这个敌对势力不少，一看到总书记这个咳嗽，觉得哎呀，是不是总书记病了？是不是总书记这个？而且现在据说这个叫咳嗽是说话伤肺，还是怎么着？是说这个伤到哪儿？现在大家都在说这个习近平是哪儿有问题？肾有问题了，还是肺有问题了？是这个
这个精不足啊，还是气不顺呐，还是什么啊？反正是有点毒火攻心似的。我反正现在大家都在给他这个察言观色哈，看总书记的这个病情是什么。但是我就在想哈，其实这个有什么要说有什么了不得的事儿呢？你看民主国家，甭说咳嗽几声了，对吧？你看这个里根总统当年被遇刺呢，这个他整个抢救的过程，后来出来了以后呢，在恢复治疗的过程，都向这个美国公众呢要有报道的，要有一个交代。在这个过程当中，像老布什总统这个作为副总统接任，然后呢代行总统职务，你看这些事儿呢，因为都是很正常的。这地球呢离着谁都会转，所以习总书记如果要是甭说偶然风寒，就是病入膏肓也没事儿，还不如有王岐山同志还在呢嘛，对吧？这个副主席还在，所以我觉得呢这个问题不大。但是呢，现在弄的呢，这个中国呢，现在反正大家可能因为都不知情嘛，所以外界呢就只能猜宫廷嘛，宫廷里头的内部的事儿，这个就只能猜。而相反的，你现在再看最近的这新冠病毒已经使世界很多的国家的领导人啊，就染了病，染病了以后，你看大家都报道啊，这个英国的首相这Boris 染病了，先头也是到处走，他也这个嘻嘻哈哈，对吧？哗一下染病了以后还工作一天就不行了，咳得受不了，最后弄到 ICU 去给他吸氧，对吧？结果是什么？但这个英国媒体小报大报的都一块跟着报了以后，他不仅咳嗽了，当然比习主席这个问题严重一些，但是最后是很多的英国民众全都到这个唐宁街11号门前，到那儿去替这个 Boris 祈祷，希望这个 Boris 能够早点恢复健康。后来他又回来了以后就开始说了，对吧？第一 5G 不能在英国再做了，这中国这问题太多了。然后我们大家现在呢，终于战胜了疫情，我个人战胜了，那我们现在要一块儿来怎么着。所以你看老百姓，大家还都是这个非常的这个关心自己的领导人，然后呢，这个关心自己的这个执政的这个领导人，对吧？但是重要的是，他是老百姓选出来的啊，跟中国这一点不太一样。你像前2天的这个咱们美国这个Trump 总统也是这个被这个病毒给打倒了，打垮了以后也跑到这个沃特瑞，那你看那媒体都在沃特瑞门口都挤满了，24小时在那儿报，对吧？在那儿报现在进展怎么样啦，用了啥药啊，这个医生得出来做解释啊，对吧？然后呢，这个他呢接着他自己还觉得不过瘾啊，怕到时候有什么坏的影响，自己开车这个要求这司机带出来，这个在这个百塞斯塔我们边上这个趟，在百塞斯塔呢这个圈绕了一圈回去了，结果还遭到了这个媒体一通批啊，说你这个不是置这个司机的这个生命于不顾吗？你这虽然戴了口罩，你为了跟大家挥个手，结果呢司机都有可能被感染啊，对吧？但是呢后来看呢也还 OK 了，所以呢就是这个民主国家的这个领导人啊，这个有点事儿呢问题不大，但是呢这个专制国家的领导人啊，说这个有一点事儿都不行，那绝对不能让大家知道。为什么？你看前一段这个挺现实的，这个金正恩最近好像是活着出来了，前一段时间都说这个可能要不行啊，要挂了那意思。后来说是不是说这个叫宋什么那个中联办的这个中联部的部长嘛，叫宋什么那个人带着这个阜外医院的这个心脏手术的这个专家们到朝鲜去给这个金三胖做手术，哎，后来就一段时间都不出来了，结果呢，到底出现什么事儿了，对吧？谁也不知道，对吧？到现在为止，说最近呢好像出来视察来了，但是到底过去这几个月发生了些什么事情，不能告诉大家，因为什么？因为告诉大家了以后，大家都知道了，
这个领导人实际上也是人，不是神。你像这个，我就记得1976年的时候，那时候我10岁啊，这个突然的就说啊，伟大领袖毛主席死了，哎呦，吓坏了。那时候10岁的小孩他觉得这毛主席怎么能死呢？对吧？毛主席是万岁啊，万万岁，他能一直活下去，他怎么能死啊？对吧？这天要塌下来了。另外一个，他是神呢，他怎么会死呢？不可能的。所以那个时候，这专制国家的这个领导人都是要这样，绝对不能够有任何的这个关于他的这个身体状况啊，是不是这个生了啥病啊？你就跟那个我们有时候看那清宫剧，这个大行皇帝，这皇帝要驾崩了，崩了以后这都大行皇帝了，就实际上已经崩了。崩了以后怎么办？第一件事不是说赶紧准备这个举行这个国葬，然后呢就开始这个继位。第一件事要做的什么呀？现在大家我想问中国人，大家都知道，第一件事叫什么？叫密不发丧，先得捂起来，绝对不能发丧。你要一发了丧，那就得闹出社会动乱来了。为什么？因为这权力不是老百姓一票一票投出来，权力是什么？宫廷密谋出来的。所以呢，像这个总书记呱咳嗽，呱呱使劲咳嗽，那不行，这事儿可太危险了，对吧？是不是很快要变成了要密不发丧的一幕要出来呢？那就不知道了。所以我就建议你让大家猜，我们没办法，我们一点消息都没有。为什么？因为这个都是密闭的嘛，都是封闭的这个，所以我们只能猜。所以我最后我的选择就是爱谁谁，其实他是死是活跟我无关，真是一毛钱关系都没有，所以我选择不猜。把话筒交给专家程晓农先生说吧。你这个也太消极了啊！对，你们俩把话都说完了，所以我呢就换个角度哈，就是刚才是和平还是许光提到了南巡啊，说模仿邓小平南巡，但是你没有沿这个角度再进一步往下挖一挖，我呢就从这儿开始，因为在我看起来，他有点病咳嗽，这至少不还没挂嘛。那么行程提前已经回北京了，然后陪同他的这个湖北的另外一个官呢也跑到湖北去了，就说明那个广东原来安排的这个5天还是6天的行程取消一半，这事儿呢看样子是确定了的，就是他早就离开广东了，现在已经在北京了，而且是叫做不是密不发丧，是秘密离开这深圳广东。那么我觉得这个事儿本身呢，倒也不是说就有多大的了不得，就是说这习近平不是人吗？不是神吗？他怎么就不会生病啊？所以他要得病也没什么奇怪的。那么现在这个情况，就他现在已经咳嗽什么之类，这个情况来判断呢，此时此刻的病还没到趴下的程度，赶紧回去了。至于说这个是不是为了下面那个5中全会做准备，我觉得不是，因为5中全会早就准备了。那个我们的节目也好久没有谈中国国内政治了，最近有一个很重要变化，因为跟这个我今天要谈的事儿有点关系，就是中共中央刚通过一个决议，关于这个中央委员会组织生活，这个中央委员会的工作条例，其中规定的非常明确，历史上第一回，就是政治局常委会、政治局会议以及中央委员会会议这3个会议的议程内容由总书记决定。这话的意思就是，凡是他不决定的事儿不能讨论，也就是说，只能讨论他决定的事儿。这个事儿，连老毛时代、一言九鼎的时代都没有明着写在什么党章里头，那只是个约定俗成。那么有了这个情况以后呢，就说要开5中全会，这个事先的议程早就由习近平一个人就定好了，因为政局常委其他的常委，还有政局委员其他委员，中央委员会的所有委员当中，除了习近平，剩下的人谁也不能就这个
所谓的五中全会的任何议题发表意见，没有大家什么事儿，你们到时候就奉命开会就完了，让你们举手举手，让你们鼓掌鼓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中央委员会也好，这个政治局会议也好，比以往任何时候开起来都轻松。以前我们还有很多猜测的空间，说这个，比方讲政治局会议会吵起来啊，集体领导嘛。这回大家已经应该很明确了，中国不再有集体领导了，就是一人领导了，连议程都是他一个人说了算。那么这种情况下，五中全会呢准备起来并不难，只是些程序性的事情。所以应该讲是现在可能各个省市的要参会的人选，这个省委书记、省长们恐怕都已经在布置这个今后一个星期的工作，准备到北京开会了，要把工作呢交给这个副手。这个，所以他也不需要什么赶回去部署这个什么全会的具体日程安排，因为早就确定好了。那么这样的话就产生个问题，就是他这个所谓的南巡还是不是大家给他硬安的？恰恰在这一点上呢，我倒是觉得好多人没有仔细想，讲南巡是绝对对，讲对了，但是呢，需要往下再挖一挖，就是什么是南巡这事儿啊，时间隔久了，很多国内的人都忘了。把南巡就当作是个地理上的概念，就是说你到南方来兜一圈叫南巡，不是那么回事儿。邓小平也不是第一次去广东，所以那次叫南巡。南巡的含义实际上是说经济不行了，要用南巡到改革开放第一线去亲自推动一把，推一把，把这个车掉到轨道下头去了，把它推回来，推回到轨道上来。这是当年邓小平南巡的真实含义。那么当年实际上邓小平也确实把车推回来了，江泽民就再也不敢折腾什么批资本主义，让这个企业家倾家荡产这事儿他就再不说了，因为当时杨白冰已经喊出口号了，这个保驾护航，意思是谁不听老邓的，我们就出来拿枪对着他了。所以总书记的这会儿说什么比谁都乖巧，他立刻就变道了。本来他是跟着陈云走的，立刻就掉过头来，脸朝着邓小平，点头哈腰，屁股对着陈云了。那么今天中国党内已经没有陈云了，这个实际上是习近平自己一个人在当家。那如果说南巡，他要扭什么呢？他扭的不是别人把车给拽到沟里去，就是89年以后是陈云他们那一伙把这个党内的保守派，把这个赵紫阳时代曾经想要靠广东这个所谓大进大出这套，也就是对外开放这套这个方针呢，给它扭回来。那么也确实扭了，差点就扭回来了。但是扭的过程中，整个经济，全国经济都掉沟里去了。那么现在并没有谁在党内在扭这个车，就是经济现在有滑坡的明显的迹象。虽然说是疫情复苏，中共现在宣传上只讲复苏，不讲滑坡了，那是指在滑坡过程中的复苏。也就是说，中国经济已经是这个过去最好的时段，然后现在经济在逐渐变差。在这个过程当中，疫情加上来以后呢，就变得更差。那么现在呢，无非说从疫情中最坏的阶段往回调了一点点，就好比说你发烧40度了，现在体温下降到38度5，你就讲我们体温下降了1度半了，取得了巨大的进展，你不说你还有1度半的温度呢。中国现在的问题就在于，其实经济一塌糊涂，而且这个局面就在广东，就在深圳。因为这些月来啊，就今年上半年到现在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整个的媒体，国内媒体可能是被封锁了，西方媒体根本只关心一件事儿，就是
到底中美贸易战或者说是中美冷战还打不打？当然，他们内心是真心希望不要再打了，让他们继续照原样赚钱。但也因此呢，就把目光全部转移到了这个中美关系上去，然后忘了看中国国内的现在的真实情况。这个实际上，今年国内的这个经济情况，除了北方那些本来就不好，就在滑坡的地方以外，现在经济状况最糟糕的，也许我说了不知道大家相不相信，就是深圳。很多人觉得说深圳的全国北上广深4大市，这个有那么多高科技企业，现在深圳正在转型，应该是非常成功的。话呢可以这么说，但是你要是去看深圳的经济，你就知道了。深圳此时此刻大批的这个原来的加工区工厂关闭了，很多厂房都拆了，而且是现在深圳市政府的方针是不办工业，搞房地产了。所以现在很多你看了以后会觉得，这哪是经济繁荣的象征啊？就是大片的工厂区拆了以后啊，地方政府把地重新给了房地产公司，让他们再盖住宅。那么所以现在出现了那个厂房用这个工程机械去砸了，把水泥厂房几层的全部砸了，砸完了以后重新把那地基清理完毕，准备盖住宅，用这个办法还继续的拉动经济。能不能拉动咱们且不说，那么问题是那厂房里边的东西呢，工厂呢没了。我现在讲的这个深圳的情况是大深圳，就不仅仅是指这个以前讲的关内，就是以前东莞是在深圳行政区划区之外的，这个从广州到东莞是不需要边防证，不要特区证，但是从东莞进入深圳是需要特区证的，这只是这个都过去那些年的事儿。然后一点点有点放松，但是这个边防的这个就是所谓的这个深圳特区和这个东莞中间还是有界限的，还是有关。那么现在这个关呢，已经前几年取消了，取消以后不是应该打成一片的东莞更繁荣啊？其实相反，现在东莞更萧条。就是过去有上千万工人在那儿打工的那个东莞，现在变得一片空旷，工厂大批的倒闭。对此，国内的纸媒体和网络媒体基本是不报道的，不能说，因为呢违反中央的这个要在这个困难时期打气，要营造一个经济状况良好、光辉形象的这么一个宣传这个中心的目标。但是我看了很多当地人，就是拿着手机在那儿现拍的一个一个这个大深圳地区，从东莞到深圳几个区，那你看到的场面让人简直不敢相信，说这里曾经有过一个非常繁华的深圳。也就是说，自从这个中美的整个关系恶化之后，现在大批的原来在深圳作为支柱的工厂都不声不响撤走了，消失了，而且不会再回来了。所以对深圳来讲，支撑深圳经济的制造业已经没有了。那么这样的话，我觉得才是习近平要去深圳南巡的原因，就是说他看到的其实和邓小平当年看到那个广东因为6·4以后的那个北京的气氛造成的这个经济上的非常沉重的压力有点相似。我刚刚前面解释过，就是现在这个北京没有什么对广东的压力来自于海外的，但是呢，从形式上讲，确实存在的一个整个的深圳经济有一种让人感觉垮下来的
印象。习近平这首曲很显然有一个打气的意思在里头，就是他想模仿邓小平，是想再去给深圳打气。但我提一个猜想啊，因为咱们今天主要谈的都是猜想，因为美国这个选举的事儿现在我们谈的也都是猜想。那我就提一个关于习近平南巡的猜想，就是是不是他到深圳看了以后，深圳当地政府向他更多的诉了关于这个深圳情况相当严重的苦，诉完以后让他听了以后觉得自己那番空话废话于事无补，讲什么都没用，所以他干脆咳嗽完了以后也就回北京算了。原来是来鼓气，鼓气的目标是以为他鼓了气，深圳就能重新翻身。结果深圳的事实上的局面是从此翻不了身了，一蹶不振了。说完了，完了。我说一下我的那个在国内的时候的观感啊。实际上深圳这个转型啊，是一个转型，它从应该是从胡温时期啊就有迹象了。对，这个当时这个汪洋啊搞这个腾笼换鸟，腾笼换鸟意思就是说你原来那种初级的加工制造啊，这个低端的加工制造的看不上了，他要引进高端产业啊。那么当时呢，这个温家宝还专门南下，实际上是规劝汪洋啊，就不要这样搞，不要看不起那些能解决就业的那种这个所谓的低端的制造业。深圳的这个转型，这个是肯定的，不是说从习近平这儿来的。实际上我看，在胡温后期，深圳已经逐渐的往房地产上走了。为什么说这样呢？就是它变成了一个居住性城市啊，它的这种生活很方便。那厂子呢，实际上都往外搬了，原来的厂房也就改造成这种纯办公的用房，或者说往那个住的方向走了，办公的和商住的方向走了。原来的各种厂房都变成什么创业空间啊，搞这个东西去。因为那个工厂呢，在那儿已经不划算，地租已经很高了，不划算了。所以深圳的工厂呢，它往惠州搬搬到惠州啊，那个就是包括华为。我给你补充一句啊，我刚才讲同样的现象也在惠州。对，所以惠州也垮了。所以另外一个问题，实际上就是说，这个东莞是什么扫黄打非扫黄啊？这个东莞实际上是雪上加霜啊。东莞这个它实际上本地人口只有100万吧，100多万，但是它这个高峰期，它的这种人口达到了1700万，就是说它的这种制造业的高峰期，包括围绕制造业的这种服务业，那整个是萧条下来，整个落下来。但是呢，你不管是这个胡温时期啊，还是习近平的这个执政的这个初期啊，他们都不会太在意啊，就觉得这个中国经济打不垮，好的不得了，确实势头非常好，所以他们也就很多胡乱搞。那么现在这个人话叫恢复性增长，就是往疫情以前恢复，还没到疫情以前的状况啊。所以往这个恢复性增长呢，我看到的这个评论呢，说是应该是在这个大国里头，它的这种经济面还是最好的一个状况。因为反正中国人这种党国体制吧，他也这个屡进屡退。我用这个“屡”这个词来形容，就是把中国人民打造的跟军队一样，生产也跟军队一样，抓革命促生产哈，基本上也是那个套路。所以他一旦要搞生产的话，其他都不管了；要搞防疫的话，也其他都不管了啊，就是屡进屡退。所以他如果说全力的往给这个经济铺路，给经济让路啊，那么在他的这种综合平衡的这个范围内呢，还会释放出很大力量来。那他这个习近平去这个深圳，我觉得更主要是象征意义，就是说他并不是解决什么实际问题的，因为这个疫情也解决不了，
这个经济转型，深圳经济转型也是理所当然的。就是说你确确实实你商住比当工厂要划算多了嘛，它是变成总部经济也是可以。就是说他是要给就是应该是我觉得是给这个五中全会给放风啊，他表一个姿态，就是他是继续走邓小平路线的，给那些这个怀念邓小平、心怀这个江泽民怀念那个时代的那些既得利益层，给他们一个定心丸啊。我也说这个也是淀粉做的，是一个安慰剂，是，所以他也应该说没有什么大事儿，或者说北京稍微不大的事儿，也就把他就调回去了。我注意到报道中他还提到他父亲啊，实际上间接的提到他父亲习仲勋同志啊等等，就是说这个对他来讲，经济上这个东西吧，靠我觉得不是在深圳能干出什么事儿来。深圳这一个城市好坏不管事儿，他和邓小平92南巡的时候状态不一样。92南巡的深圳确实是一个所谓的保守派和改革派争论的焦点问题啊，所以邓小平带着这个军委的这个杨尚昆一帮子军头，带着这个气势汹汹的去南巡。习近平现在用不着啊，就是你刚才讲的，小农讲的，用不着啊，向左拐向右拐都由他一个人说了算啊，所以甚至还比这个毛泽东的南巡也不一样，毛泽东南巡也是权力斗争。所以习近平来讲就是放风，实际上我觉得他是放风，给这个五中全会造势放风，就强调五中全会要重视经济问题。谢谢啊，谢谢这个三位的这个高见啊。那么陶杰先生说的，他们跟我们一样，也不太关心这一次的习近平先生的这个南巡啊，因为他们说一打开报纸，广告多过新闻，打开全部都是移民广告啊，所以为什么是这样子啊？听他怎么说。不过他倒是香港第一才子，真是的，难怪那么受我们的观众欢迎。他说你怎么说那个咳嗽的声音就一定是习近平的呢？对不对？那个画面都没有，咳嗽的声音是其他的画面，你们非得说是习近平的，到底是怎么回事？请大家对照一下视频和陶杰先生的讲话。我们现在回到了您的身边啊，很近看深圳啊，台出40周年。那么习近平总书记啊，在北京这个南下，我看这样的新闻比较少啊，这个抱歉，我估计您是应该看的比较多，是吧？因为现在听说香港的电视台基本上都是红色电视台了，应该对这个习近平先生的这一次南巡呢，这个报道的这个场景比较多。您印象最多的是哪个？我只看了一个，好像他咳嗽啊，这个比较严重啊，是不是跟川普总统一样的？也是有什么样身体不大舒服啊，而且听说急急忙忙赶回去了。其实我对这个新闻今天已经兴趣不大啊，但是您既然看这个题目，我就看一些视频，是不是啊？对什么纪念40周年，我对这个新闻的关注就等于深圳里头一个洗脚店里头的一个洗脚的这个小妹一样。从湖南来的，山东来的，一问三不知，我不会去关注的。为什么呢？有什么值得关注呢？你认为应该值得关注吗？40周年改革还老调重弹，还说什么改革开放要是什么，但是又是什么以内循环为主外循环为副的这个什么？对于这些空泛抽象的语言，说句老实话我们的人生很短，光阴很宝贵，我觉得应该把时间花在一些更有建设性的事情，比方讲看看书读读唐诗300首重温一下《红楼梦》更好，是不是那比方讲，什么叫以内循环为主再加上外循环的改革开放的，这个我不懂是不是？这个话说了等于没说。为什么？因为我们一直几十年都说中国的经济增长是3驾马车，哪3驾？就是内需，第2就是基建，第3就是出口。
那么内需跟基建不就是内循环吗？出口不就是这个中国货跟国际体系继续贸易吗？是不是啊？这三驾马车拉动中国经济 GDP 增长，不就是内循环加外循环吗？是不是？所以你现在忽然又冒出了一个什么以内循环为主，然后外循环为辅，但是又要自力更生，又要吸引外资，这个完全是我们香港人听来是自相矛盾的就是既要抓好阶级斗争，但是同时也要抓生产。毛泽东的时代，以阶级斗争为纲的时候，就是叫你不要搞生产。你搞生产就是以经济建设为纲，那个时候就邓小平说的邓小平说一手要抓阶级斗争，一手要抓经济建设，马上就被毛泽东骂个狗血淋头这个当中没有50对50的，只有阶级斗争为纲。中国人50年他那个时间，然后他这个讨论，然后这个思考就在这种词汇的迷宫里头团团转，是不是？对不对？所以我们在外面搞不懂，我想很多人都失去了在深入研究的兴趣，因为打开报纸全是移民广告这个林郑月娥就说这个我们香港这个立了国安法以后，局面更稳定，这个环境更和谐更能执行好一国两制。但是你看很多报纸，不只是苹果，还有这个清政府的《明报》跟《信报》，打开全是加拿大买房子，什么英国投资移民，澳大利亚，这就是最说明情况，是不是？对不对？所以呢，这个什么改革开放40周年，对我来说我没兴趣，对不起，我也没有认识，到了今天也没什么好说，是不是？甚至习近平先生咳嗽你也没注意到，咳嗽我们没看到因为把他镜头挪开了，就是耳朵听见这个几声咳嗽，我都不知道是真是假。是不是摄影师在咳嗽呢？是不是这个一小撮反共反华势力在这里浑水摸鱼呢？然后就大造文章说我们敬爱的习主席健康出问题呢？这个不好说，我没看见，因为咳嗽的镜头没有播出来，等于你们在美国打开主流媒体看不到拜登的儿子收乌克兰的钱，收中国的钱一样。两眼一摸黑，即使是咳嗽了又怎么样呢？是不是？毕竟就60多岁的人了，咳嗽就咳嗽对，我们平常也咳嗽我常常就咳嗽那习老爷子咳嗽了2下子有什么问题？不就是你们这些人想大造文章好川普中了，你也有今天了，是不是？是不是这个意思？对不对？像你好了，看你笑的乐的，对不对？你又开始反讽我了OK， 没有嘲笑我，网上马上就开始了和平我没看得到任何人咳嗽，听到了2声咳嗽，我怀疑是那个中央台摄影师在咳嗽，因为他镜头挪开了，是不是？对，我们怎么会没有想到这一点呢？所以难怪陶杰先生是香港第一才子，就是能够看到、听到我们看不到的东西，听到我们听不到的东西。对呀，拜登的儿子那2个电邮我们看到了，是不是？我们看到了，《纽约邮报》就登出来了但是《华盛顿邮报》硬看不到，推特就看不到，脸书就看不到，是不是？说没有这个事儿。